Hello， 大家好，我是 Jane。 今天这个影片呢是要给各位朋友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那它是一个大众能量的牌卡解读，所以它不会符合每个人现状跟细节，我会建议你听取你觉得对你有帮助的讯息就可以了。那请记得，能量它是永恒持续在变动的，所以这些讯息有可能是过去已经发生，现在正在面对或未来会遇见的一些状况。在我的频道，我会建议你参考你的太阳、月亮、上升、经济之外，你可以不需要局限任何的星座或者是星盘的位置，你可以点选特别有感觉标题或其他的星座影片，顺从你的直觉或跟随宇宙的指引。我相信在其他的影片也会有适合你的讯息等待着你去挖掘。那我的影片呢，没有任何时间上面的限制，什么时候看见就是最适合的时间，非常欢迎你前后推敲2到3个礼拜。那如果你是第一次来到我的频道的朋友们，那请注意啦，本频道呢是非常讲究灵活运用妈妈生给我们的大脑，意思就是说，等一下呢，在牌卡解读的过程当中，这些相关状况、人事物、事件、感受、形容词，要请你能够自行灵活运用去做一个替换，因为我没有办法具细迷疑去形容到每一个人的状况，但我会尽可能的去跟你说明、举例，让你能够了解这个能量场上面的呈现。因为我本身不是一个会按照牌阵跟牌意去解牌的人，我是按照自己对于能量场上面的感知，身为一个传讯者去转化为文字，让你能够了解其中的内容。那现在呢，就让我们一起进入到今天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Hello， 大家好，我是 Jane， 非常欢迎你来到我的频道。那今天呢，在进入能量运势牌卡解读之前，有一个好消息想要先跟大家分享，也就是我们2024年的宇宙小学堂基础养成班即将开始正式招生了。那如果你想要来学习宇宙法则以及自我成长，希望能够转化自己的思维，能够突破限制性的框架以及信念，甚至呢想要摆脱这些重蹈覆辙的旧有的模式以及习惯，那你就非常适合来参加我们的宇宙小学堂咯。好，我们这一次呢，终于要来举办宇宙小学堂的线上试听课程。那时间会定在台湾台北3月10号的晚上8点整。那呢，在这个试听会的过程当中呢，你可以来体验我们怎么样来参与学堂里面的课程内容。那详细的参加办法呢，以及连结都在影片下方的资讯栏。欢迎你想要来参加我们试听会的同学，可以点开我们的连结，里面都有详细的说明。有其他任何的问题，也非常欢迎你来信到我们的客服信箱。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进入到这一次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Hello， 各位处女座的朋友们，各位海底捞，我是 Jane。 今天这个影片呢是要给处女座的朋友们的双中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那我们一样呢会有这个十二星座的开场讯息提供给大家作为这个生活小贴士的参考，好吧？ OK 哈，首先呢，我感觉处女座的朋友们哈，这2到3周呢哈，你会特别喜欢吃一些烟熏或者是那什么烟熏的东西，就是比如说烟熏卤味啦，然后或者是比如说烟熏什么什么鹅啊不好意思啊，因为我一时突然想不出来烟熏有什么东西，但是我感觉哈，你特别喜欢这种非常 smoky 的东西哈，甚至你可能会点一些檀香或者是比如说熏香之类的哈，就是你特别喜欢这类型的食物或这样子的生活用品。我觉得在这2到3周呢，你可能会特别深受吸引，好吧 ？OK 哈，好，然后呢甚至有一些人呢，你们会去买的那个香水哈，会有一种就是非常木质或者是烟熏。香调的这种东西，好吧，好，稍微让你们了解一下 ，OK， 好，我就多尽可能举例，因为每个人的状况有点不一样 ，OK， 哈，好，那呢，那就是烟熏茶鹅啊，我想起来了。太久没吃所以忘记了啊。 OK， 好，那第二个呢要给这个处女座海底捞的朋友们的讯息是呢，我感觉这2到3周哈，非常考验不知道为什么处女宝宝啊的这种心理的这个稳定度跟这个踏实度，好，他们多出来的牌卡，他们就放在这里哈。OK， 好，好，我有一种能量场感觉，就是我在翻牌的时候呢，我有一种就是你这2到3周呢，我觉得你可以去感受一下你自己内在的状态，就是可能会有一点点虚虚的，有点不踏实的感觉。但是呢，天使跟宇宙要我告诉你不要太紧张，这个可能是只是一个过程，必须要去感受的一些东西，可能会为你带来一些不错的 idea， 所以不要怎么讲，不要去放大。这些恐惧或者是这些担忧哈，这个是提醒某部分的这个处女座的朋友们 ，OK 哈。好，那第三个部分呢，我会感觉这2到3周呢，这个处女座的朋友们呢，特别适合这种靛蓝色，就是那种深蓝色，比如说像青金石的这种靛蓝色 ，OK 哈。你呢可以从你的服装配件、饰品呢，或者是水晶自己做一个搭配。那有一些人，你们最近会去做那个那叫什么染啊？对不起哈，我突然忘记那个名字 ，OK， 就是有的人会拿一块布。
然后呢会去做那个染料的那个东西，手染的东西哈。这个呢可能你也会特别觉得，哎，最近想要选的这个颜色可能是深绿色、深蓝色，这种颜色也会特别吸引你，好吗？ OK 哈，好了，那我们就准备来进入到你这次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首先呢，这两到三周你的挑战牌卡是圣杯女王，那这三组能量牌卡分别是过去、现在、未来的能量场。在我手中你目前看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是圣杯九，还有这个是 Temperance。 OK 哈，你得到两张牌卡哈，恭喜。好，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天使跟宇宙有什么样的讯息，希望透过我来告诉处女座的朋友们。那请给我一点时间，让我去感受你能量场上面的呈现跟细节。 OK 好，好不好意思哦，因为我还是有点感冒，所以刚刚咳嗽有点大声，不好意思。 sorry 好， OK 好的，让我来瞧瞧。跟我刚刚读的这个能量场一模一样。 OK 好，好的。OK， 好，我觉得处女座的朋友们哈，这就是为什么我刚刚前面第二个开场讯息的时候，我就很明显感觉到有一些人，你们不要过分去放大你们的担忧，或者是太吹毛求疵，或者是对自己要求太高。原因是因为呢，我直接给你看，我们来解牌，好吧？来，这个是圣杯女王，是你这两到三周的挑战牌卡，我先把它放在现阶段能量场，等一下一起来做一个解说哈。在过去当中呢，过去能量场当中，你抽到的是愚人牌卡，抽到的是隐士牌卡，还有抽到一个权杖二。OK 哈，这三张牌卡呢，我个人会认为在你过去的能量场当中哈，某部分的处女座的朋友们，你正在展开一个新的旅程。这个新的旅程哈，不是说你真的当然你也可以搬到其他的国家哈，但是我个人会感觉这个新的旅程给我的一个感受，比较有点像说，比如说我结婚了，然后我现在想要走向一个新的旅程，就是我想要比如说有个孩子，对吧？好，那我可能身份就会做一个转换，或者是比如说你原本有一间公司，然后你现在有做一个计划，然后呢，你可能要推出新的产品，所以这是一趟新的旅程。OK 哈，就是。我个人会感觉你是走在原本的步调上，但是有一个什么新的东西要开始了，所以你要去尝试做一个改变或者是一个变化。 OK 哈，你有点像是比较像主动去追逐这个新的旅程。 OK 哈，那在这个追逐的过程当中呢，我个人会感觉哈，这张牌卡呢也就是这个隐士牌，这个隐士牌呢我会有一种感受，就是你呢要学习去照亮你前方的路。 OK 哈，所以这个隐士牌卡呢，它是把这个手上这个星星啊哈，好像拿在手中，然后呢脚下这边呢其实是有一个蛇，但是它是一个无限的这个记号。 OK 哈，我会有一种感觉，就是在这样冰天雪地的一个过程当中，因为你走向一个新的旅程嘛，新的开始、新的改变或新的变化呢，我会觉得你很希望自己能够依然能够找到一条，比如说打通这一条计划的一个道路啦，比如说我要找什么样的人帮我啦，有什么样的资源啦，我要怎么样去做这些预算啦，或者是我要怎么样去调整我要成为父母亲的这个心情啦。我就延续前面的这个举例，请你们灵活运用套用在你们生活当中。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觉得你想照亮自己眼前的路，有智慧的去做出我觉得必要的这个选择跟这个决定。但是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会提醒某部分的这个处女座的朋友们哈，这个蛇呢在这个角落哈，呈现一个无限循环的这个状态。我会觉得某部分的处女座的朋友们，你呢可能会有一点就是好像开到黑影就开枪。所以呢，你的心里的这个恐惧或黑影或阴影，或者是这种我觉得比较像是自己内在的这个阻碍会被放大。例如说，我假设这样讲哈，比如说你就像我刚刚讲的，你有一间公司，你们要发表一个新的产品要上市啊，对吧哈？然后呢，你就会觉得说，我一定要把它做到最完美。这个发表会呢，我一定要什么？比如说找什么记者啦，然后怎么样去做这些装饰啦，还要找谁来帮我 demo 这个我的产品啊哈。所以呢，我个人会有一种感觉，有一点像说哈。你这个也想做，那个也想拿，然后这也要怎么样哈？所以呢，因为你把所有的东西都捞进来了，或选项变多了，所以你自己就会顾虑太多了。顾虑太多，相对你的压力就大了，你要考量的事情也变多了，你要付出的这个成本呢，或者是你要去这个抓的这个预算也变大了。所以我才会跟你讲，你在这个过程当中呢，要照亮自己眼前的道路，一次走一小步，照亮眼前的道路，我觉得这是很重要的哈。因为这个权杖二在这边哈，这是有一点像说，这就是为什么我会跟你讲，你是主动去追求这个东西的。好，大部分的人状况是这样，
只有非常极小众，我感觉大概不到5%吧，小众的这个处女座的朋友们，你们可能是被动的，但是我可以感觉到这 95% 是处女座想去追求这个东西，所以你想去创造这样子的世界。可是呢，这两只权杖呢，你眼中只看着这个世界，这个权杖你没有抓着啊，不过我觉得你很幸运的是后面有一个人啊在告诉你，诶，处女座的朋友们，你不要太过于专注这些东西哈，我们真正这些该执行的、该做的、该考量的、不切实际、该删掉的，你才是真正应该要掌握在你手中。因为呢，你在这个合约牌卡手上有背着一个包袱哈，我会觉得说呢，你知道你要负起责任，你知道你要做些什么行动，但是呢，你看这边有一个权杖，这边有两个权杖，加起来是权杖三，你在照亮自己的道路，一步一脚路，你很专注在自己世界的时候呢，也要听听外界的人的劝说。 OK， 有一些人可能会来帮你，给你一些建议，给你一些劝说，这个时候你要听哦。因为呢，我觉得这个很关键性的跟你交手这个相关状况人数，他会给你提点，或者是会给你一些建议，甚至呢，有一些人他会稍微拉你一把。OK 哈，所以我个人会感觉呢，在这样的状态当中呢，每一个不一样的处女座的朋友们呢，都要稍微去顾虑一下自己目前的这个状态哈。因为呢，在现阶段能量场，你抽到的是宝剑二，抽到的是钱币六，抽到的是世界牌卡。这三张牌卡在你现阶段能量场当中，象征的意思就是说，你看哦，你准备要把眼睛的盖住眼睛的这块布，你准备要把它拆开了。OK， 这个钱币六跟这个世界牌卡出现哈，其实钱币六加世界牌卡，你可以把它想成是钱币七，象征的意思是说呢，钱币七就是我现在呢在这边想很多。我想要去追求的东西，我很专注的这些想法，来到现阶段能量场，它应该要被实践了。OK 哈，意思就是说，你要把你所有的力量拿出来去完成这件事情。OK 哈，然后呢，这个钱币流给我一种感觉，你一定要做好你的预算跟一些考量。OK 哈，然后这边呢，我会觉得呢，你一定要去做一些，就是你所追求这些哈，一定要能够，这是算是一对恋人吧，他们拥抱在一起。这张牌卡给我一种感觉，就是你一定要去选那些你做了你会有兴趣、你会爱的、你是真心喜欢的事情。OK 哈，我觉得这个状态呢，自然而然它就会有一种，我觉得有一种很顺利推动的感觉。但是如果你是勉强你自己去做一些因为做而做，我个人会感觉这个计划你会发现它有点难以施展。OK 哈，所以在现阶段的能量当中，我觉得你想要创造、想要做的事情、想要主动追求的事情可能很多，但是比如说你是一个公司，像我讲的。发表会有很多形式，你找了10个形式，别人给你很多建议，你要去找那个你觉得你很喜欢做的，你很喜欢这个 idea 的，你觉得这个很棒，你觉得这种给你有一种内心有一种就是我觉得有一个连结感，我不知道为什么这张牌卡给我一种感觉，你内心会有一个连结感，知道这个选项是对的，那个就是适合你的一个方法。 OK 哈，所以呢，我会觉得这个宝剑二之所以为什么要把这个布拿开，象征的意思就是说，你不会再盲目就是觉得说啊，这个也好，那个我也听，这个人给我意见，什么什么全部都捞来了哈，我觉得不会。会的，来到现阶段的能量场，我觉得你会开始做一个筛选，并且开始进行一个行动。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我觉得蛮有趣的是，你的挑战牌卡是圣杯女王，这个就是为什么哈？你看哦，这边有一个像海豚哦，他把这个圣杯递给你，你呢正要伸手去拿，所以这个挑战牌卡的意思就是说呢，你要如何在这个众多的这些选项，或者是这个就是你自己的想法想要追求这些东西当中呢，去找到一个你真正喜欢的，但是哦，这个挑战是你喜欢。大家也能够接受的一个选项或决定或一个方法或一个模式，这个就是你的挑战。这也是为什么我会觉得你在前面这边就是海底捞捞了很多，其实我觉得也没什么不好，因为来到这边呢，经历过这个人的加持跟这个提拔或提点，来到这里你终于知道说，哎，我真的不能在这边瞎弄，就是眼睛不能蒙起来，不能瞎弄，我一定要左右两手各拿一手一把刀，这个叫双刀流，很利落的、很干净的去去无存精，找到这个我也喜欢大家也可以接受的这种方式。所以呢，你的这个发布会哈，或者是你要去追求的这个相关事件人事物哈，我个人会感觉呢，来到现阶段的能量场，你只要能够去找到这几个关键点，我个人会觉得后面是很顺利展开的。这也是为什么我会告诉你，这两到三周这是一个过程，你心里不要太多波动，因为这就是为什么呢，太阳牌卡会在你未来的能量场，原因就是在这里。OK 哈，你在未来呢抽到是太阳牌卡 Judgment 还有钱币二，象征的意思就是说，你不会再挣扎了，你知道接下来要往哪个方向了，还有一件事情呢，我个人会觉得你不会再停滞在现阶段，光是躺在这边很害怕死掉
为什么我会跟你讲说很害怕死掉哈？你看哦，这些人啊，躺在这些棺材里，你知道吗？这张牌卡给我讲哈，跟我不是跟我讲，对啦，也算是叫我跟你讲哈。这张牌卡传递给我的能量就是说，你叫不醒装睡的人。OK 哈，意思就是说呢，在这边，如果你自己没有领悟这件事情，如果你没有去听别人的劝，如果你没有尝试去做这些追求筛选，你没有经历过这些东西，没有去衡量这些东西，没有去找到，比如说你也喜欢，大家也喜欢的方法哈，那我可以告诉你，你就会在这里打转。OK 哈，所以这张牌卡就是说，你没有办法叫醒装睡的人，但是现在呢，这个天使呢吹着这个号角，就是要告诉你，这个棺材已经打开了，你该出来了。OK 啊，象征你是说开始向前去执行，然后你也不会太过于怎么样紧张，这些犹豫不决这些东西都会离开你，甚至白马都知道要朝向哪一个方向。还有白马这边有一个权杖一哈，这边呢他们叫我跟你讲哈，其实哦，这有点像说最后呢一二三加上四这个权杖呢，在未来的状况它会开始稳定下来了。意思就是说，比如说这个发布会的这个形式是稳定下来了，或者是你想要去追求的这个东西呢，稍微有一个新的消息也会在这边稳定下来了。那在未来你目前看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是 Temperance 还有圣杯8。 OK 哈，这边呢其实圣杯8加圣杯2哈，在这边这个边有两个圣杯在他的手上，象征的就是圣杯10。所以呢，我个人会感觉哈，在这个过程当中，未来你目前看到可能会迎来的事件是在这个过程当中跟你交手相关状况人数呢，你注意看，他是在这边加水的，这边也是喝水的哈。他们要我跟你讲哈，这就是为什么你的挑战牌卡是圣杯女王，你一定要找出一个方法是你也喜欢，对方也满意的。OK 哈，不然呢，就有点像是白弄一场哈，就瞎忙了。OK 哈，所以后面的圣杯10是会来的，但是这几个状况一定要特别注意哈。然后呢，还有一个额外的补充讯息要给我们处女座的朋友们，就是呢，某些处女座的朋友们，你现在呢，在考虑的这个东西呢，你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主角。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讯息有点特别比如说你可能是发布会要上去解说的那个人员或者是比如说你在进行这个计划，你可能是主导者。 OK 哈，所以我感觉这个你正在做的一件事情有点像是你要亲力亲为。 OK 哈，所以我觉得这就没办法假手他人了，你得自己这样子做好吗？ OK 哈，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这个宇宙验证牌卡好吗？我们来看宇宙验证牌卡有没有什么额外的补充讯息可以提供给我们处女座的朋友们作为一个参考，好吧 ？OK 哈，好。那呢，我会建议你，不管是新朋友或老朋友呢，都可以呢来看一下这个宇宙的验证牌卡哈，因为宇宙验证牌卡会来验证我刚刚所读的能量场，有些时候也会重复出现相同的症结点，我们一起来看看，好吧 ？OK 哈，好。来，在过去的状况当中呢，你抽到一张牌卡，这个是女王牌卡 ，OK 哈。你说你看到这个女王牌卡是坐拥在她的自己的这个世界，这个地球当中，这个就是为什么会跟你讲，你呀、很专注看着这个世界，你想要去创造它，可以啊，但是你要拿出这个权杖。行动力跟真正的去执行它才可以，这个计划是需要你的滋养的。OK 哈，如果你想去创造你的世界，那相对的你要付出相同的对等的这些努力跟付出嘛，这样子是不是这样说 ？OK 哈，然后呢，不好意思，他们说我少讲一个讯息哈。然后呢，你可以注意看哈，这边其实有一个太阳正在照亮着你。OK， 可是你注意看你的表情哈，其实有点我不知道是哀怨呢，还是怎么样呢？就是你的表情其实是没有看到背后有一道光的，就是我会感觉其实你是有受到指引，这一道光是会来的，可是你却没有转头过去看，这就有点像是说这个人啊在后面，就是跟你交手这个相关状况人数可能会来帮你的人，你眼中只看到这颗地球，你只看到你自己想创造的世界，但是你没有回头去听看看后面别人给你的意见，或者是有其他的选择，或者是比如说在背后其实事情没有那么糟糕哈。这一张牌卡是要我特别去补充给这个处女座的朋友们去做一个了解的。OK 哈，那来到现阶段能量场，你抽到这张牌卡是 Transformation， 也就是这张塔牌，所以我才会跟你讲，来到现阶段能量场，你之所以为什么要把这个眼罩拿开，就是说呢，你可以很专注，但是你要能够去思考一下，什么东西才是你真正想要的，别人可以接受的，然后呢，也可以达到很美好的这个结果，这个就是一个势必的一个转变。OK 哈，那这个塔牌呢，你注意看啊，这个塔牌非常有趣的哈，它这样子呢是有点像说，它虽然被攻击哦，可是呢却绽放非常灿烂的这个火花。OK 哈，所以我个人会感觉哦，这个转变呢是会让你有很多新的 idea、新的人力或新的这些我觉得在你身边这个交手相关状况人数会进来，所以这个转变。其实是美好的，它可以绽放出更多我觉得鲜艳的火花之外呢，我觉得也会这个能量场有点像是你们彼此之间会绽放出碰撞出更美丽的火花，所以呢我才会跟你讲哈，你后面如果有这些人在支援你啊，你一定要听，
好吧，你一定要听哦。OK， 好，那来到未来这个能量场呢，你抽到这张牌卡呢是这个钱币九哈。这钱币九非常好的，这个钱币九呢象征的意思就是说呢，你来到的一个比较舒服的位置，也就是像我刚刚跟你讲的比较稳定了。还有一件事情哈，这一张钱币九也象征着，比如说像我刚刚讲的那个发表会的那个处女座的朋友们。你看哦，这是各三个钱币三，这有点像说，好，我做好这个决定，客户也满意，我主管也答应，好，类似像这样子 ，OK， 好，我主管答应我这么做，然后我去这么做，然后客户得到很满意的这个结果，类似像这样。所以其实钱币九呢，在你未来的能量场哦，就是在告诉你，其实它会得到你想要的这个成就感也好，然后事情也会如同你想要的去显化也好。最重要的是呢，这边这个钱币九加上这个钱币二，象征的其实是钱币一，意思就是说会有一个很大的钱币，这个很大的钱币其实也是这个太阳。牌卡象征的意思就是说，你会得到实实在在的这个结果。OK， 就是说如果你愿意这边做一个调整，来到这边做出一个行动，然后去做一个筛选跟改变之后，这边会得到一个蛮不错丰硕的这个结果，好吗？好，处女座的朋友们，来，最后我们来看一下宇宙跟天使有没有什么额外的补充讯息，好吗？那对不起，他们叫我再补充一个讯息哈，不好意思，有时候你遗漏他们会提醒我的，来这边呢，他没有提醒处女座的朋友们哈。其实这个钱币九啊，加上你使地你屁屁哈上面做的这个这个叫什么地球或者是星球都可以哈。其实加起来啊，就是钱币十。他没有跟你讲哈，你呢有一个很好的 idea， 坐在这个 idea 上面思考发想是很重要的，但是要如何把它显化在你的生活当中哈，要去顾及这样子三方哈的这个状态之外呢，还有一件事情要能够把它融合起来，所以你光有一个想法不够的，你要把这些东西也加构进来，这样子才可以去成就你的钱币石。 OK 哈，他们希望我稍微补充一下，让处女座的朋友们可以更加的理解，好吧？ OK 哈，好，那最后呢，我们就来抽一张牌卡，看看天使跟宇宙还没有什么额外的补充讯息给我们海底捞处女座的朋友们，好吗？好，来，好，这是几张啦，好，来，我们来看一下哦，哈，好的 ，OK， 来，你看这张牌卡叫你去连接你的灵魂家族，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会跟你讲啊，其实呢，你应该是有被庇护的 ，OK， 好，我个人会感觉哦，你可以稍微留心一下，你身边呢这些哈、哦、来到你身边要帮助你、协助你、提点你的人，你看哦，他们都是想要共同去创造你这一颗星球，你想要去达成的愿望，然后你们在这边呢，其实就是互相在种植这个非常漂亮的、美好的花园，对吧 ？OK， 好，所以呢，我个人会感觉这张能量牌卡哦，有一点像是处女座的朋友们，我觉得宇宙在要我提醒你一件事情。你千万呢，在这两到三周哈，你如果心里真的有一个计划，有一个想法，你不要单干，你让别人来帮助你 ，OK 哈，一群人呢可以走得比较远 ，OK 哈。那虽然一个人会走得比较快，但是我总觉得哈，你现在进行的一个东西，它需要有一个 teamwork。所以呢，如果你自己一个人东想西想，想不出法子来哈，就让别人来帮你。反而你们原本你可能只能种一个非常小的一个小块地的这个田园，但是跟这个人一起啊，你可能可以种一大片丰收的这个果实。所以我个人会感觉哦，让别人来帮帮你哈，愿意能够我这样讲了哈，我读到的能量场有点像这样哈，就是你必须要有一点点愿意接受别人给你的东西，或示弱一点点，或者是直接去请求别人帮助，会对你现阶段的这个跟你交手相关状况、人数、事件、梦想或目标会有加分的效果的，好吧？处女座的朋友们 ，OK 哈。有些时候呢，其实我觉得多方听一些意见呢，会为自己带来不错的想法跟效果，所以我觉得何乐而不为呢？好吧哈，这个就是要给处女座海底捞们这一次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啦。那我希望呢，处女座海底捞的朋友们啊，不要忘了。我觉得有时候呢，处女座的朋友们呢，可能会很专精在自己很我这样讲强项的部分好了。但是有些时候呢，强强联手，我个人会觉得呢，或许会是一个更好的一个选择，好吗？祝福你，处女座的朋友们，也非常感谢你来收看我的影片，也希望你会喜欢。以上就是今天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我希望其中有一两句话能够帮助到你，这就是我最想要做到的事情。当然如果有符合你的故事，欢迎在下面留言跟我分享，我都会尽快去回复你们的讯息。那我是 Jane， 我们就下次再见咯，拜拜。